那你咋的？哎呀，这头发白这些真是老了。哎妈，你干啥呢？儿子，你说妈老吗？老啥呀妈，一点都不老，打扮起来就是个大美人儿。可拉倒，还大美人！你看妈这白头发。哎，对妈，你等会儿啊，你等我一会儿。你这孩子一精神干啥去了？妈，你看我这是啥？哎妈，儿子，这是啥玩意啊？这是染头膏嘛，我前几天都给你买了，我寻思等有时间给你整。完今天正好你放假有时间。儿子，买这玩意干啥呀？多浪费钱呢！这浪费啥呀妈？咱也不老去，走染头发去。这还脑袋给这儿吧，给我妈披个大披肩，是吧？